浙江嘉兴市南湖区七星镇6月30日发生数千村民怒砸政府事件之后，百爷明市政府工作人员挨家挨户 LDQUO 调查 RDQUO。 7月3日，当局开始秋后算账，警察进家抓人，20多位村民被抓走。浙江嘉兴市南湖区七星镇6月30日发生数千村民怒砸政府事件之后，当局开始秋后算账。一位不远透露姓名的村民对大纪人记者说， LDQUO 在白天的各个时段，警察根据一部分卧底和内奸的举报，逐个去家里抓人，现在有20多位村民被抓走。 Rico 他还透露，市政府派出了百爷明的工作队来到这里，每个人分管机撞楼，分片进行家访，所谓的了解村民诉求，把村民的反应记录下来，实际是安抚村民。LDQUO 主要的那天打砸政府的主要人员过来就是套话的，其实大部分村民都被市政府来的一批人逐个击破了。Earthcode， 由于警察是进家中抓人，村民人数少，因此没有引起任何反抗。据了解，目前部分村民仍然聚集在乡政府等待消息。这位村民还表示，当地政府承诺7月23日给村民一个回复，如果到时没有一个满意的答复，此事件或许会再次升级。至7月3日，在网络上发布消息的村民仍然受到警方的恐吓。一位村民因在微信中发布此事件的相关消息，接到警察的电话让他到派出所走一趟。这位村民以工作忙没有时间拒绝，警察威胁将到他的单位找他。目前当局仍然在极尽全力封锁消息。此事件发生中共中共建党纪念日 LDQUO 71Earthcode 的前一天，同时又发生在中共诞生地嘉兴，因此事件引起外界广泛关注，普遍认为时间点与的点敏感，发生此次事件有着非常重大意义。该事件起因为党的拆迁赔偿相差悬殊，未公平公正的进行拆迁赔偿与土地只收，从而引起民愤。2008年开始，党的拆迁以 LDQUO 两分两换 RDQUO 的政策进行，当时按一人40平方，一家庭再补60平方计算，因此四口人的家庭只能拿220平方，而且不能多拿，多爷的老宅建筑面积只能充公，并以300元一平方作为补偿。如果一家人口大于5人，也只能按5口人来计算，只有四代同堂的情况才能拿大中小三套房，且拿了好的楼层必须搭配差的楼层。另外土地流转，村民每年靠流转费生活，流转合同签到了2028年，但2018年5月政府通知只收土地，不再发放流转费，不曾提及违约补偿，但是坚持到现在的钉子户或者关系户都获得了四五套甚至是七八套房子，而且是上百亩元的赔偿，更甚者是死人也能分到四套房子，激怒了全体村民，从而发生了此次怒砸政府事件。村民透露，当的类似的冲突事件已经是第